随着医学、社会和科学的进步，我们的预期寿命不断提高。现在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有更多的人活到了100岁以上。以前致命的疾病，现在只是一种小麻烦。随着新技术的出现，许多人希望能够利用科技来延长自己的寿命，甚至可能像电脑一样永远活着。但是，尽管我们认为活到90岁已经很棒了，动物王国中的一些动物却对我们嘲笑：90岁有什么了不起？大家好，我是阿 Win， 今天要跟大家介绍极度长寿的生物，它们的生命力比我们想象中的更强大。阿留申平鱿被认为是水中寿命最长的生物之一。它们主要生活在海平面以下560英尺到2200英尺的深度，通常在太平洋被发现。它们的名字来源于它们眼睛下方可能会有10根脊翅。尽管这种鱼生长极其缓慢，成熟较晚，但它们可以活到大约200年，已确认的最长寿命记录为205岁。然而，即使如此，它们在这个列表中的排名也只能垫底。红海胆已经存在约4.5亿年了，是所有海胆中最大的一种，可以长到约10英寸宽。它们通常待在同一个地方，这就是为什么它们长满了保护性的刺。有时它们会聚集在一起，形成群体寻找食物。尽管它们很少活过30岁，但如果超过了这个年龄，它们可以活到200多岁。一些科学家认为，公头鲸可能是地球上最古老的哺乳动物。其中一头鲸鱼巴达被认为曾活到211岁，但实际年龄可能达到245岁。尽管大多数公头鲸的寿命在20到60年之间，但还发现了其他4头年龄接近巴达的公头鲸，分别为91岁、135岁、159岁和172岁。此外，还有7只鲸鱼身上插着至少1个世纪以前的鱼叉头部，显示了这些鲸鱼曾经面临过极大的威胁。锦鲤的平均寿命不到50岁，虽然这已经算是不错的了，但这还不足以使它们上榜。然而，在1977年，一条名为花泽的锦鲤去世时，享年226岁。这才是真正值得敬重的寿命。这意味着他在1751年出生，这也意味着他存在于本杰明·富兰克林发现电力之前，甚至在人们知道猛犸象曾经存在之前。他活到了美国独立宣言的签署、法国大革命、2次世界大战等重大事件。科学家通过数他鳞片上的年轮确定了他的年龄，就像测量树木年龄一样。管状蠕虫是一种定栖生物，也就是说，它们一生都待在同一个地方。这种管虫主要分布在墨西哥湾北部，在深海冷泉中生活，深度可达250英尺。它们与硫化物氧化细菌共生，这是它们唯一的营养来源。管状蠕虫可以长到10英尺长，并且能够成千上万的聚集在一起。由于生长缓慢，这些管虫可以活到250年以上。淡水珍珠贻贝主要分布在斯堪的纳维亚周围，它们通常是非常坚韧的生物，可以轻松地适应新环境。所以气候、地质、物理生物甚至化学变化对这些生物的影响不像其他生物那样大。但是这些生物的数量已经多年来一直在下降，那些幸存下来的个体都是最坚强的，很可能已经见证了各种生态系统。因为许多这些贝类已经被发现有超过250年的寿命，可能是欧洲最古老的生物之一。龟类因其长寿而闻名，一只平均健康的乌龟可以活到约150岁，但具体的寿命还取决于龟种。已知最老的龟活得比这还久，
阿德维塔是英国将军罗伯特·克莱夫的宠物，后来被带到了加尔各答的一家动物园，并在那里度过了长达130年的余生。令人印象深刻的是，当阿德维塔死亡时，当时动物园的工作人员甚至还没有出生。阿德维塔的死亡是由于他的甲壳开裂而导致的。经过碳定年测试，科学家将他的年龄定为250多岁。北极蛤是一种贝类，主要分布在苏格兰海岸附近。它们不太会移动，通常躲藏在沙子或泥土中，利用鳃来吸入食物和氧气。为了避免被掠食者攻击，它们可以钻进海船深处，而且可以长时间在不需要食物或氧气的情况下存活。然而，过去几十年中，海洋拖网渔船的活动导致北极蛤的数量减少了约50%，因为它们被损坏或变得容易受到掠食者的攻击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这些动物的寿命超过400岁并不罕见，有些北极蛤的寿命甚至达到了500岁。很多人可能不知道南极海绵是动物，但它们确实属于动物界。这种海绵看起来可能不起眼，有些甚至每天只移动不到1毫米，所以它们的生长速度极其缓慢，和名单上的其他生物一样。然而，它们缓慢的生长速度也导致了它们能够活得如此之久。目前已知有大约5到10千种不同的海绵，而大多数寿命在3个月到20年之间。但是南极海绵的寿命远超过其他海绵，有一种估计已经有1555年的历史了，相当值得尊敬。有些人可能不会感到惊讶，长寿冠军水母在过去1年中得到了很多赞誉。从外表上看，灯塔水母并不起眼，新生的水母大约只有1毫米大小，8条触手，而成年的大约有4.5毫米大小，长有高达90条触手。这些小家伙最初来自加勒比海，现在可以在世界各地找到它们，但未来可能会有麻烦，因为它们可能会不断的繁殖。它们独特的地方不仅在于它们是水母，而且是所有生物中独特的。它们可以返老还童。灯塔水母像任何其他动物一样出生并生长，但当它们到达一定年龄时，它们可以恢复到珊瑚的阶段，并重新开始生长。这就像是一个50岁的人重新变回婴儿一样。这意味着这些水母可能是不朽的。好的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感谢你的观看。如果你喜欢，请帮我点赞分享，谢谢。